东北部中泰高铁工地用的天车煞倒去，撼到一台驶向乌文府特快车，害列车牌尾上无28人死亡。台电高雄左营自厝变电所现场的巡检班长上班的时阵无细离户，电动铁门夹到，互发现的时阵已经无喘过心跳。有一寡中高龄劳工希望延后退休或者是转来搁再食头路。劳动部在今仔也公布相关的指引，互劳资双方参考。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月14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讲到这台电高雄左营二处变电所呢，早起发生一件意外。这台电高雄区处现场的巡检班长上班的时阵，准备换这工停车，煞无细离去互电动铁门夹到，互发现的时阵已经无喘过心跳啊！那类似案件已经唔是头一届发生。台电现场的巡检班长的机车要停伫大门口。14早起7点半，依照平常时做法，骑机车到左营二处变电所，准备换工停车出门巡检。不过煞不幸发生意外。张姓男子疑似操作电卷门时不慎遭夹困，经现场救护人员急救检视，已无生命真相。初步了解，现场的班长开电动铁门过程，卡到红外线感应器，铁门马上停落来，因为跨度无够，无法度让机车通过，以伸手去解开关。正常的程序，开门进来，或者是侧身进来，来到开关这边按开启的动作，那就用手伸进来的方式去做这样的一个动作，所以才发生这个不幸的憾事啊！力道太强了啦，不能这样子啊！而且他们同事之前上个几礼拜之前才发生差不多的事情，在冈山啊。现场的班长是台电驻青员工，已用37年的资历，过过4年就要退休。家属质疑无大门防御机制，同款的案件不是第一摆，不过台电所拢无改善。我们的同仁在工作的过程里面遇到任何的工作伤害，台电公司一定会尽最大的努力给予抚恤。台电表示，会加强宣导作业安全，配合检警甲路检这单位调查清楚原因，也澄清高雄区处无共款的事故发生。专业铁门在附近期，电动铁门应该加装红外线感应，让人车架咧应停止运作。同时，尽量用遥控器来操作，确保安全。记者综合报道。去年9月，花莲马太安溪崩山潭造大水，造成19人死亡，佫有人失踪。就灾民即期讲，这大水要来的时阵，拢无任何通知。花莲地检署今日发动大规模搜索，去到光复乡公所等所在，甲乡长也有这公所秘书、民政科长等4个人约谈，向过失致死等方向来侦办，要来厘清事故发生的时阵，敢是有人为的过失。今天带回几个人？检调独立搜索分几啊路，约谈的重要对象就是花莲的光复乡长林清水。香港大概是什么情况啊？不会觉得蛮无奈的。对提文部做回应，就互带转去侦讯。检方的新闻名单，有公所的秘书、民政科长等人，执行这部行动是约谈4个光复乡公所现任含正任的官员，搜索公所含乡长的徛家等所在，出手来追查。啊，脚不见了！去年9月，花莲马太阳溪崩山湖的一大水洪灾，造成19个人死亡，真侪人失踪。一寡灾民控诉讲，伫灾难发生进前无任何通知，才互因袂负得胜。伫第一线执行特例任务的林清水，伫灾前捌公开讲，因已经无法度负担一直在增加的疏散人数。目前比较困难，就是说我们的划定范围那么宽大，你到底多少都正确资料给我们，我们可以才准备多少兵力。当来看时事，去年的8月12日，捌特例697个人，但是当阵还未公布。9月2日经过中央2摆汇报，本地是暗算疏散275个人，后壁佫1摆开会，决议扩大特例范围。花莲县政府伫2日开始特例，时间来到9月23，伫一大水的1点外钟前，地方汇报讲，当中疏散8500多人，内面做堆伫避难的有5200多人。你下面的人完全不动作，连我们大坪村佛祖街连听到广播都没有。如果你有宣导，我相信佛祖街的人听到，一定会有离开的人，怎么还会有人在里面？
讲说若是量能无够，敢有向顶管来反映，寻求更较侪人力资源来投入，因为遮侪居民拢是对地避难，尤其大多数拢是老大人。事前的风灾宣导和第一时间的疏散撤离公布敢有落实，已经封列做实刷落来的侦查重点，检方调撤离名册和风灾通报资料，厘清过程敢有认为疏失。政委早上有收到这个讯息，那我们尊重那个司法机关的调查。江苏虹桥区乡长洪调查专案对涉犯过失致死、废置职务罪方向侦办。虽然花莲县政府表示尊重，但是相关的撤离工作是牵涉到公所、县府和中央互相配合。检方刷落来的侦查，敢会起立到最高斩击，是真受到关注。记者综合报道。咱来看到泰国，泰国的东北部今仔日发生铁路意外。中国“一带一路”重点推动项目中泰高铁，工地所使用的天车出来倒去，撼到一台对万国西向乌本府的特快车，害这列车败北，上报有28人死亡。列车顶头呢有真侪是要去到外地做事的劳工，还有学生。火车车厢清楚阵阵乌烟，车体严重变形。泰国东北部早起9点外发生一架互人真惊吓的铁路意外，一台由万国开向乌本府的特快车，伫经过中泰高铁施工路段的时阵，顶悬高架桥工程用的一台大型吊车，向飞到公车员落落来，直接弄向迄驶的火車。เคนไปเขาว่าเคนเนี่ยผมก็นอนหลับอยู่ว่าเคนมันห่างกันอยู่นี่เคนตัวนี้นี่นะมันกระแทกแล้วก็เลยตัวลอยไฟลุกเลยไหมครับตอนนั้นตอนไฟยังไม่ลุกครับแต่ว่าคันที่สองพอผมลงมาดูช่วยคนเจ็บเสร็จก็เห็นควันเริ่มมาแล้วเริ่มควันคันที่สองเลยไฟไหม้ก็ช่วยได้ไม่ทันช่วยได้แค่คันที่สามได้บางคน第10车厢虽然惊险闪过，不过后面第2、第30车厢被吊车重弄到，车厢败北，并且了后引起大火。消防人员一直向损坏的车厢喷水，救援人员徛伫火车站海点馆找找罹难者。经济乘客和歪曲更帮困掉的所有人员，爱用切割器材将紧急转海救援。乘客大部分是去外地工作劳工甲学生，向欢呼和真济家庭心碎。แล้วรถไฟมาพอดีเลยไงครับใช่ครับจังหวะพอดีเลยครับพวกนี้เป็นเครื่องที่ความเร็วสูงสุดแต่ถ้าอยู่ๆมันมีเบรกอะไรตกมากระทันหันทำให้รถขี่ไปกันเป็นความสูญเสียที่ไม่ควรจะเกิดเลยและมันเกิดซ้ำซากตลอดนะครับ这台吊车是作为一项价值54亿美金的高速铁路建设工程，这计划由中国支持，目标是伫2018年进行起好，连接万国，经过辽国通向中国昆明的高速铁路，属于中国近代一带一路基础建设倡议之一。根据泰国媒体报道，负责承包的公司，甲去年3月伫万国倒去的国家审计署办公大楼的承建商施工一间，但是发生了后，施工暂停。泰国政府已经成立联合调查小组。重点查核吊车操作轨道安全防护措施，施工甲铁路运作协调机制是毋是疏失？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关心咱的股市，受到大型电子宽达股的刺激，台股今仔日要冲到3,994点，最后收伫咧3,941点，有关是创新高。那台积电明仔载呢要举行发说会，估计是无啥变动，收伫咧1700亿。若讲到这台股规年是起25.74%，正交税也是有史以来扣上济，有2928亿。14台股开盘，阁继续攻关，30,742点开出，开盘过1点钟了，盘中上悬冲到30,994点，只差6点，就到37,000点。不过，甲这几天是台积电带头冲无共，14台积电股价反倒弹伫1710块平盘来回。除了电子股之外，今天在非电子部分的话，表现也相对有所表现。那基本上到盘中为止的话，除了金融股是小幅下跌以外，其他的类股族群大多都是上涨。那显示说，资金目前来看的话是有扩散的效应，不像前2个交易日就是集中在台积电跟台积电供应链之上。到底台积电办是要开发说会进前，传出美国正式批准回答的 AI 晶片 H200销去中国，也受市场的关心。台积电过去一季的营收表现甲今年营运展望，又有一个美积电是不是有希望提早甲市场分析？美国要求台积电伫当地起构造的晶圆厂点议题，拢成做焦点。专家认为台积电发说结束了后，市场可能出现底线获利了结。不过中长期有望看好台积电，因为去年台股全年起
45.74%，也带动全国证交税实定正额。113年2887亿，去年是2928亿，年增1.6%，创下历年的新高。在高档波段区间震荡的，那换手量呢会爆出来。那所以我认为今年的这个证券交易税呢，应该会比去年就是2025年还要来得高一些。那甚至于不排除呢有再度的超收的这个可能性。分析师认为，台股应连续3年大多头行情，今年要在延续第三升悬的机会较少，可能用波段区间震动可能性较大，不过因为出现换手量，今年证交税有希望比去年较悬。记者综合报道。若有买金仔的投资诈骗，即马金仔真贵，也有假黄金的诈骗方式。伫中部呢，就有这诈骗集团利用假黄金、假链仔去到金仔店换现金。为了避免这款的情形搁再发生，这台北市公营的饭店台北市动产这少处，最近也引进贵金属分析机，确保收入来金仔无偷懒别项。你没看过他，你怎么会相信他介绍你的投资？得到警察联盟发言人外交笑笑，因为坐伫银行柜台，原本已经要汇钱予诈骗集团，一直到警察到现场，才知影讲家己差点要被骗去。第一个不收你手续费，第二个跟你介绍让你赚钱的，是这社会上有可能吗？诈骗集团经由交友的软体熟识发言人，讲有黄金投资来骗伊，因为相关情况唔那积攒。应该有10来家有吧，看起来都是项链居多啦，因为项链称起来才会比较重，诈骗起来金额才会比较大嘛。工会证实收到金仔店业者回报，出现敢是假黄金集团摕3来5的金盘链要去金仔店要卖，原来业者一时无看出来，就可能损失真大。黄金真侪诈骗集团联盟的目标，因为地缘政治造成金仔一直起，国际金价90天内底已经对每盎司3635块美金，大起到4586块美金。另外，就是金仔店黄金排骨计价卖出一钱是代票18280块，创下新的天价。那像我们以这一条金链来说，我们测出来的结果，黄金的部分大概只占82.62%。台北市财政局所属的公营饭店，最近也引进秘密的武器贵金属分析仪，利用电光扫过20秒就使鉴定金属的成分，也有成色的比例，会使看出白银、黄金这30种贵金属的成分，确保收集物品的正确性。传统检验方式就是有感官法，有水笔重法、有火烧法等等，引进这个机器，让我们可以对黄金的比例，或者是它有没有包含其他的金属，来更精准的掌握。贵金属分析仪一台要65万，准总共采买6台，放伫台北市各营运的据点。当接触也强调，佮配合传统的判断方法来运用，先增加一个防范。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中太平的中隆路往南投国线的主要车路，市政府呢今仔日伫咧山脚进行养护工程，数一粒正大粒5栋的这个大石头，连落甲管制区造成双向交通断站，开2点外钟呢，才来甲这车路抢通。市政府讲也会加强安全监测，也个风险的管控。卡土机甲石头卡掉，路石一直连落来。台中市太平区中隆路4段35公里的所在，10时早起10点外进行边坡养护工程时，一块重5栋的大石头落下路的，互原本单向管制的过路变做双向拢袂通。真侪骑车的人讲，事先毋知讲当地伫施工，当地是台中通往南投国线主要路。骑车的人讲，若等的时间伤久，只好换行别条路。因为要国信。那现在怎么办？怎么办呢？看一下能不能过吧。瞬间就哇，太恐怖了，就一直滚下来。你把它挖到就会掉下来，这个太陡了嘛。去年7月风台大水雨了后，这山坡就开始出现松动。市府规划边坡改善工程，2天前开始有风声清除这石头。施工单位采取单向管制，15到30分钟放一摆车过，这摆大石连落来是连伫管制区对向车道，造成双向交通拢断去。工班是赶紧调派重机海来清除，大约是2点半钟恢复单向通车。上次台风跟去年的7月底豪雨造成的边坡不稳定，所以建设局我们是赶快办理这种边坡稳定抢救的一个工程。但本来就管制单向通行的。目前施工内容是针对判定为不稳定的裸露岩块进行预防性清除。施工期间因地形险峻，
已进行交通管制及现场警戒。加在大石头落落时，无人车通过。建设局用工处讲，施工地点地形真危险，真惊。当时有交通管制甲现场警戒，会专程加强安全的监测甲风险控管。青杜石头也继续到21，再搁进行喷浆的作业。规个工程有加3个底才完工，请民众配合这个交通管制。记者综合报道。伫咧桃园有一个学生囡仔呢，伊是伫咧学校附近，向向互一个无熟识的查某人对暗棍来甲算掉的。加在有民众看到，赶紧来甲阻止，警方也随赶到现场。家长部分呢，已经提告伤害甲恐吓，专案移送桃园地检署侦办。监视器翕国小女学生向互侵犯查某人用手骨耍暗棍仔攻击画面，代志都发生伫12下晡4点多。女学生放学转去了后，要搁转去学校参加社团，暗过才拄过路就被攻击。好佳在附近的民众见义勇为，出面阻止。女学生这时阵才用脱身离开。情况是怎么样？那一天的情况就是妹妹过马路，然后就有一个女生，然后对她锁喉，对，勒住她的脖子，然后那时候我就听到救命声，对，然后我就立马冲过去，先救那个妹妹。针对女学生被耍了后的事件，桃园警会局表示，原警接到报案了后，马上赶到位，将涉案的查某人押入保护管束，将伊强制就医。被害学生囡仔家长已经提出伤害甲恐吓告诉，原警依照规定受理，佮移请桃园地检署来侦办。女子与友人严重争吵，情绪失控，无故骚扰，掐被害学童颈部，热心民众立即上前阻止。员警获报，立即赶抵现场。遇到这样的状况的话，他们应该要怎么自保比较好？立刻求救，然后呢，寻找一个安全的庇护的地方。那第3个就是赶快叫人家报警。学校知影了后，马上进行校安甲社情通报，同时利用调会加强学生囡仔安全自保宣导，也请老师继续关心被攻击学生的身心状态，要求警局加强巡逻以外，也请你办公室协助。学校校长主任加各行政人员也伫上学区加强导护巡逻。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台中太平有一间私立的幼稚园，去互家长指控讲涉嫌苦毒囡仔。经过调查，教育局甲涉案的教保官、外籍教师，还有幼稚园罚6000到6万块不等。另外，这间幼稚园互人查到讲因违法请无教保资格人员，人本团体是呼吁讲应该爱减班停招，严格加以处罚。幼稚园的车入去学校了后，上课时间到，足侪士大人亲身接送。台中市太平区私立哈佛幼稚园去年10月，互家长指控囡仔伫咧园区内底去互教职人员不当对待，唔拿甲拖，甚至用头弄涂骹。教育局最近调查是事实，公布幼稚园的名，还有负责人挂2个涉案人员的名字，引发其他家长议论。家长他们没有看监视器，其实也都不知道，因为家长都在上班啊。那听说那个妈妈是盯着那个监视器看，我是有看到文章有这样写，所以才发现他小孩被虐待。我觉得老师不会这样做，我觉得里面的老师都很好，他们都很有耐心教小孩，可能是有一些误会啦。教育局请外聘委员调查审议，确认园方一个教保官加一个外籍老师确实有不当对待行为，依照幼稚教育及照顾法、教保服务人员条例，分别罚6万块加6000块，另外园方才罚6万块。谢谢你们的关心，我们已经同步跟教育局完成所有的调查跟所有的惩处了。教育局在咧调查过程当中，佮发现哈佛幼稚园竟然请足侪无教保服务资格人员来做这项事工，会令案加重裁处。发现园方聘用4位未具教保资格人员，教育局要求不得入园进班教学，并依法各处3万元罚锾，同时对园方依法加重处30万元罚锾。我没有看到对于聘任不当的人员有任何的惩处。我认为对这个学校必须要严惩啊。那如果比例真的很高的话，那真的是要减班停招。人本教育基金会强调，若是请无教保服务资格人员是事实，是足严重的违法。呼吁市府应该爱甲减班停止招生。国视新闻尤文峰、裴焕群台中报道。
民进党伫这礼拜进行3个县市的初选电话民调，嘉义县的结果在今日公布，由立委蔡一牛代表民进党参选这嘉义县长。那因暗呢是要来进行台南市长初选民调，由这立委林俊宪和陈登辉来竞争。那民进党的主席赖清德也宣布讲，征调南投出席的齿科医生温世正挑战要连任的南投县长柯淑华。民进党立委蔡业余的服务处内面是充满欢呼喊破声，因为党内嘉义县长初选的民调出来，伫甲国民党嘉义县的立委王玉敏当作对手的状况之下，蔡业余以64.8%支持度大赢对手议员黄英利的38.1%，确定代表民进党选。黄龙立议员呢也提出相当很多一些政见，那这些政见呢，未来我在大选的时候一些政见的一些参考。我接受了这个选举的结果，未来爱嘉义的心永远不会变。另外，伫初选过后，重点放伫党内的团结。另外，伫国民党的部分人选还未确定，但是党中央表示讲，无排除采取在野合作的方式。嘉义县的部分，对我们国民党来讲，事实上是相对艰困的一个选区哦，还是希望采取在野合作的方式。温世正动算。民进党持续进行各县市的提名作业，党主席赖清德佮宣布征调南投出席的新北市齿科工会理事长温世正，伫南投县挑战寻求连任的国民党籍县长柯淑华。伫南投出世、食南投米的南投囡仔，要回来顾厝啊！拜托大家多多支持。民进党这次提出的这个县长的候选人，蛮让我惊艳的。我们期待一场这个君子之争。另外，民进党初选民调之前，正属注意的台南市，伫14暗时继续请兵。要选的立委林俊宪，佮一摆合体拄伫高雄赢着初选的赖瑞良。另外，陈登辉嘛找王世坚来坐镇车哨，伫上尾阶段继续冲。民调若顺利完成，上紧15早起就公布结果。到时就知影是谁来对决国民党台南市长参选人谢龙介。记者综合报道。立法院今日针对单协赖总统的提案举办头一场公听会，各党团拢召专家学者来讨论。根据时程，这个月1日就邀请赖总统本人到国会说明。那总统府是表示尊重，不过也呼吁在野呢，赶紧审查总预算，也个国防特别条例。立法院针对总统赖清德单协案实施开第一场公听会，除了调解立委，也邀请各党团推荐的学者专家，经监察委员将规避及赖政府将在违法伫真济项复期失败了的法案申请实现，互行政立法司法计算送去。不过律师罗秉雄表示，行政一定对在违法无附属就是政治宪法顶关权力执行。附属是一个行政院长的实质性的权利，既然是行政院长不愿附属，应该是针对行政院长来进行一个政治跟宪法方面的权力互相的制衡，那怎么会跟总统有关系？我们宪法72条里面，总统应于收到法案后10日内公布之，它是强制规定，所以不公布何所本？经济时间2月2日，审查会邀请被单协人赖总统出席。总统府表示尊重国会职权，不过考虑国家发展甲国民福祉，发成立法院8项会期最后13天，赶紧审查本年度总预算甲国防特别条例。可以让总预算顺利挂号成功，其实只剩2次的程序委员会，但是大家不要忘记了，这个礼拜的礼拜3、礼拜4，跟下个礼拜3的礼拜3、礼拜4的委员会都不见了，因为要拿来做他们在意的总统弹劾案的审查跟公听会。在野党真的就是打算决心抵死不从，包括军人加薪、警消的退休保障、公教年金的停砍，以及地方财政收支划分法该有的所谓的财政的分配，赖清德都不编、不附属、不公布、不执行，跟最近被南韩起诉还要是求处死刑的尹锡悦的行为差距在哪里？刘德荣批评执政党想要陷害在野，表示若被两党已经展开协商，会主动提案和总预算内底关系民生部分性改套，确保民众欢迎。另外强调总预算含包含新兴计划已经在去年8月送入法院，这期另外提出根本是事务前提要求。记者综合报道。
咱台湾即马已经是超高龄社会啊，有一寡中高龄的劳工，希望因后退休或者是搁再回来食头路。就一寡企业呢，也有这优先措施帮助这寡资深的员工。劳动部伫今仔日也公布相关的参考指引，希望劳资双方会当透过协商，讨论上班的时间、地点、内容等等，互工会顺利进行。真三粒伫剁肉，一粒就处理好啊！伫大卖场工作阿美姊啊，毋那剁肉真厉害，整理冰柜电视的肉片，因为真有经验，真熟，一粒就整理好啊。65岁伊做甲真惯势啊，退休了后，互公司佫请倒来做。到这里面来，我的环境我通通都知道嘛，所以我很熟悉我的工作环境，所以我上班也很快乐。过年即要到啊，卖场生意真好，更加需要老经验的员工来服务。阿美姊也希望加20年工作经验，传予少年的同事，公司已经由工作搁再设计来减轻伊的负担。为他量身定做调整一些工作的工时啊，做一些辅具啊，职务赛政系的升级，让他们可以在工作继续航行。台湾正值正超高龄社会，加上即阵囡仔生少，少年劳动力减少，卖少工作找无人。中高龄劳工退休了后，因为经验真丰富，加上身体状况也袂歹，有时搁等去工作来补这劳动力无够的情形。像新报文化服务据点就会到3工介绍。如果他们想要进用中高龄的话，可以先看看有没有什么职务是可以拆分，或者是细部是可以做什么样的调整。协商之前。可能要做一些相关的准备，是先来做退休再回聘，还是说我们就继续下来，延到66岁、67岁，采哪个方式可以来先做一些讨论。劳动部特别公布中高龄继续留来工作的参考指引，强调除了原企业继续请以外，也在协商来延后退休的年龄，也是退休了后再搁请。经由指引，头家甲劳工双方经由协商讨论工作时间、地点、内容，合意了后订定新的契约。头家也需要替中高龄劳工来投保这接载保险，并且注意职安卫生的事项，保障继续留来工作这批劳工工作会使顺利来进行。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各地头拢出日头，感觉起来是变无较冷啊。不过早暗犹原是较寒，上济可能差别到10度。也若讲到这拜6礼拜又搁要变天啊，到时北部、东北部会落雨，后礼拜要冷气团到位，咱的观众朋友就要注意身体健康。大陆冷气团减弱，北部总算感受到寒天温暖的日头。气象署表示，对拜3开始，各地拢会出日是好天，温度会回温，但是因为辐射降温的效应，早暗也是真寒。拜3透早，西半部上低温出现伫新竹的关西，只有4.9度，其他的所在低温拢差不多10度。到拜5进前，拢要注意这款早暗温差大的天气，上济会差到10度左右。这样子温度的低点，其实到明天还是持续。明天在我们西半部地区各地的普遍低温，其实都可以来到14度上下，尤其是局部这种比较偏向空旷平原、近山区的地方，低温也可以来到10度左右或是以下。提醒大家都要多加留意。至于白天气温方面呢，由于太阳加热比较偏温暖，所以说我们的温度可以来到20到25度上下，所以日夜温差上面感受比较大。但是出日温暖的天气，到拜6礼拜就要变天啊！气象署讲，受东北季风路南，加上菲律宾东南边有一个热带性低气压，东北风甲外围环流会造成北部东半部乌阴有雨。尤其周六、周日这样子迎风面的降雨略微的增多一些些，大台北山区、基隆北海岸还有东半部是偶尔会有一些下雨的状况，其他各地大致还是以多云到晴为主。比较明显的天气转变落在下周1到下周2。下周1东北季风增强，到了周2冷气团南下，在迎风面的这一带，桃园以北东半部地区都会有一些局部的降雨。气象署讲，礼拜进前中南部透早会大雾，要开车出门的人爱细腻。若拜6礼拜，因为东北季风变强，海涌会较大，若要去海边也要注意安全。记者陈心彤、王志光台北报道。目前已经有19个县市，包含屏东县也推动这营养午餐免费政策啊。不过，就厂商讲，这通货膨胀的压力，加上明年开始喷水的处理费用变悬，造成整体成本拢有增加，恐惊会捧袂过来。因就建议讲，这营养午餐的费用就要调悬，啊，那费用一部分摕来处理喷水。提供上百家人73间学校营养午餐，伫新北这间传承业者，逐工都落4家安。
全国餐会工会专联会统计，供应午餐的厂商逐年都减少。目前全国差不多有161间，主要因为通货膨胀、跟人事的成本提悬，法规限制愈来愈严格。对2027开始，台湾要全面禁止用喷饲猪，喷处理费嘛会提悬。喷较早会当卖钱，即马一个月支出要到10几万。但明信表示，对厂商来讲，利润压缩，而且风险悬。中部也有团膳业者表示，9月新学年要起10块才符合成本。专联会初估，大家学生达等爱上3块的喷处理费。如果在北市的话，至少5块钱以上的厨余处理费。对，那当然中南部目前抓一定是要3块钱以上。已经有19个县市实施，也是宣布推动免费营养午餐。不过9月新学年，团膳业者可能起价。全国家长会长联名表示，品质也是家长上关心的代志。是不是也会让这个成本升高？那我们家长们最关心的就是小朋友在吃的上面，是不是会吃的不如从前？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教育部去年底宣布调升公立中小学漏水台估，其中行政工课奖金的逐个月上侪加2000，若高雄进前也宣布行政工课奖金加1.5倍。台北市长蒋万安今仔日也宣布，台北市校长呢逐个月加发3000，处室主任加发2000，组长加发1000，对去年9月开始算。下晡2点，北投国小的宣教组长王凤玲才在食中昼顿，哪食搁哪看电脑，因为2点半搁爱开课发挥。对，因为今天主任他外出去毕业旅行了，所以我去帮忙代表去。会议记录每一个信件都是要我们这边去发，所以那个量事实上说减可能其实减不了了。爱上课，搁爱处理学生的大细项代志，有疑似霸凌案、校事会议，都要甲访谈拍字交报告。王凤玲是真侪兼行政的老师之一，最近几年是愈来愈少老师想要兼行政。对这教育部去年底是宣布讲加发行政工课的奖金，逐个月1000到2000。另外，高雄市伫7月宣布营养中昼顿免钱的时阵，嘛宣布行政工课的奖金加到1.5倍。台北市长蒋万安14嘛宣布讲，因逐个月嘛加1000到3000，而且搁会当对去年的9月开始算。校长，我们每月再加发3000元；处室主任每月再加发2000元；组长每月再加发1000元。北投国小的校长大俊贤讲，加行政奖金伫短期内会当鼓舞士气，但是长期来看嘛是要思考工课量的规划和补人力。在面对很多制度上面的调整，它如果一样越来越增加的时候，那个 loading 一样会继续跑出来。人力我觉得是目前各个学校最吃紧的一个地方。就是非常感谢蒋市长的这个大力赞助，但是1000块可能真的是没办法补足大家的心里的那种饥渴啦，就是大家对于这个行政量跟对于这个金钱上可能没办法成一个正比啊。宣教总表示讲，若愿意来发奖金，一定有鼓励的作用。但是调薪法制化才是正道，无亲像台北市和新北市正近，最有可能因为奖金的差别造成资级效应。中央和地方拢爱思考什么款的薪资结构，才有符合会当招收到优秀的老师和行政人员。记者综合报道。诈骗集团拢会挂喙暗地保啊去到 ATM 领钱，警方是真恶对查。金管会即马要试办面部辨识功能，民众若去到 ATM 领钱，面若准有查到 ATM 就会单警报，若准当着唔免紧张，甲查到面的物件摕落来，就无问题啊。您未露出完整五官，请脱帽。民众若在领钱的时，听到警示的声音，还是画面出现提醒的字，先唔免紧张，只要甲查到面的物件摕落来就好了。会有这款机制，是因为诈骗车手定会挂喙暗地无啊等等，利用银行 ATM 犯罪，互警方真恶掠人。根据中央社的报道，为着要防止诈骗，金管会有甲中国信托、国泰和第一等5间银行合作，运用面部辨识，有500多台 ATM 会出现警示。那目前也已经有部分的银行在试办当中，那也会有其他的银行陆续加入。如果民众在使用 ATM 的时候有看到提醒的画面，或者是听到提醒的语音的话，那希望能够尽量的配合来脱下口罩或者是安全帽。
金管会表示，各间银行的做法拢无共款，不过上大的原则是呼吁民众领钱时莫砸到面。根据警政署的统计，仅去年12月诈骗报案的就有14294件，财损的金额超过66亿，诈骗是有影真济。针对银行 ATM 试办面部辨识的方式，反诈骗联盟表示肯定，若是实行方式引起不方便，伊嘛呼吁金管会收集民间的意见来修正。场合他必须要佩戴口罩，但你领钱的时候不会花你前后超过3分钟嘛，对不对？比如说面部有些受伤的民众呢，这个部分其实我们可以再做一些更完善的研讨，或者是民众有什么样的一个需要协助倾听的声音我们可以做一个反馈，让整个制度呢更严谨。金管会表示，目前是鼓励银行合作试办，未来敢会扩大试办，嘛会经过和政府、跨部会、银行等各方面检讨评估了后，再过来做决定。记者卢尚祖、郑俊尧台北报道。昨暗伫咧高雄有一台轿车凶失控去撞到路边4台奥多拜甲1台货车了后，规台车就并车加载是无人受伤。警方赶到现场，发现这驾驶有食毒，车顶也抄着毒品，随甲人带回去侦办。对监视器画面会当看到，暗时7点外，一名妇人人后壁对着2名囡仔，原本咧行路，其中一个囡仔敢若听到声音，回头一看，雄发现一台轿车直冲过来，大人囡仔赶紧闪过，画面实在真危险。轿车弄到边仔的货车，佮弄对知名乌兰店以后并车，迄当时是知名乌兰店人客长济的时，规个单位互弄倒碗盘四界杯，毋过加载无人受伤。他不是碰，就是有用到物件然后有拖到物件下，然后就碗筷飞出去那种声音，就是完全没有刹车的。就听到一声呢。系啊。恁这边拢无人嘛，无人迄种。无，刚才我拢有听到声，上拄好诶。这位洗车了代志的查甫人后来家己爬出车外，敢若受到轻伤，毋过眼神细心，警方发现随将伊控制条进行检测，最后确定这名查甫人涉嫌吸毒洗车，而且超出各种毒品，甚至一级毒品海洛因，所以将人带回去侦办。警方于真南车上查获毒品海洛因3包。及依托米酯电子烟1支，真南毒品脱衣试剂检视结果为鸦片类、安非他命类、依托米酯类、卡西酮类等呈现阳性反应。警方现场将真南逮捕侦办。警方表示，涉案查甫人毋但有毒品罪嫌，伊食毒洗车，嘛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另外，伊驾驶的汽车车牌已经超过检验期限，互注销。依法车牌甲车辆拢爱互人扣落来。记者顾兆勇高雄采访报道。台南新营医院去年才拄改善，不过启用了后，煞互人接机路线赔损，真正去校正人行道等等的问题。市政府表示，新的设计是要互过路人会当有安全的空间，会搁再收集大家意见，看敢有需要调整无。台南市新营医院车辆逐工拢来去，去年12月改造，加做全台头一座倒车道加雷亚医院了后，在地煞有人咧反映，有寡人是怨叹车行的方向三无掌，车搁定会校着线，医院边仔的人行空间伤我停车格。另外，无人是感觉整体安全感有提升，但明代是这支标志甲标线，无互人随看就知影安怎行，恐惊互驾驶看甲火气。海过火煞煞，改善了真好，但是速度袂使伤紧。公车伊边啊，常啊倒摆伤紧，真危险。没有先导，这指示方向也搞不清楚。面积这么小，像前面要转这边，那边转过来要转也不方便啊，不是很容易开的。可是我们认为还是不是在适当的人行道方面再修正停车空间。交通局讲，这个路口因过定发生事故，指示无够，才会启动改善，对传统医院转型做现代医院。新的主要是运用车引线甲标线，后车的方向通出入，兼采用动线分流，透过路边画线，会当引导车要安怎行。要求你去医院进前先分流，爱去减速。嘛，佮有说过路人庇护道重新整理路边停车位，车道变窄了，才能够让驾驶自然减速。那同时呢，也可以避免机车不当钻入汽车的死角。针对车道
的宽度的部分，我们有适度的去放宽。我们在圆环里面，我们有做这个群环，让这些比较大型的一个车种或特殊车种可以去做碾压的一个缓冲的空间。出环跟需要绕环的一个车流，我们是有采这个分流的一个的指示。交通局强调，实在去检查大台车若驶较慢咧，这路是有够宽，会当转弯射角。那林庆道边的停车格、甲过路空间，拢是伫合法兼顾停车需求设立。针对这阵部分民众甲平台意见，市府回应会继续收集过路人的意见甲事故数据来做调整，因希望通车好行，过路人嘛会当安全通过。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嘉义市的景点过义新华村呢，传出讲这经营团队遇到财务的困难，即马已经解除契约啊。对1月16开始呢，这林体分租处会改经营权收到回来，目前园区正常营运，未来也会找新的业者来接。伫嘉义市以新营甲日本建筑做主题的过义新华村园区内店家照常营业，平常日嘛也有游客。不过，所传出经营团队有财务困难，无法度伫期限内还欠主管单位阿里山林体分租处的费用，所以经营团队甲林体分租处双方已经解除合作契约。为1月16开始，林体分租处暂时家己来经营这个园区。积欠本处114年应缴纳之租金、权利金，还有逾期罚金，总共893万余元，所以本处才会依照契约的约定，在1月15日跟快存公司正式终止契约。除了欠主管单位租金甲权利金以外，负责经营的公司嘛，阁有欠园区内底店家的营业收入。园区的店家表示，即卖因找无团队的负责人，希望林体分租处会当出面来协助。有点像百货公司的方式，它就是会有月结45天，所以大部分的厂商在这边应该都会有将近2个月的费用在这个厂商这边这样子。我们等于说厂商的货款都有在对方那边，目前都还没有拿到这样子。平均我应该都接近100了吧，大家都过100了。那只是说我是觉得说，那个林铁处这边他应该要更积极的站在这些立场上去协助我们店家。林体分租处表示，除了开始进行重新公开标租的工作以外，嘛当咧甲园区内店家讨论换新合约的代志。另外，会要求进前经营的团队赶紧解决甲园区店家的债务。后个月就是旧历过年，希望会当维持园区的正常运作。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讲到车股呢，是农闲时间的娱乐。这车股是种传统的小戏。车股顶早期伫咧高雄林园地区是正时行。2008年的时阵，捌互邀请去到总统府头前表演。不过，这项技艺咧伫咧校园是强要失传咯。加在有社区发展协会来接，由退休的教练带20多位学生重新做车股顶，或这项传统技艺伫咧社区内面搁再定进。请传统服装对着这造展现独有的脚步手路，这是由高雄市林园区文贤社区李小基地组成的车股店，捌伫运动部转变运动署114年全国民俗运动店得到文鼎顶头公开组特优。这个团队的组成并无简单，因为团员拢是对学校出来的，后来因为无法度延续，才提出项目由社区接手，招12个庄头的高中小学生来组成。我觉得很开心，我很喜欢跳舞，然后感觉它很古老，很有传统感觉。希望阮伫遮组织的囡仔来办一个，互囡仔会当下课，会当有一个延续这个学习，都来传承这个文化。这站因为大环境的影响，车股店伫台湾已经较少看会到，有兴趣的人嘛愈来愈少。去年的全国民俗运动店、车股店全国嘛敢若因一队来报名。这个文化除了面临短暂的问题，伫推赛的过程嘛有真侪阻碍。因为阮恁过咧跳拢跳400年前的戏论啊，讲实在真诶人也听无啥有啦。所以讲阮真啊开始。伫按即个土地唱阮家己的歌，讲阮家己的故事，所以阮即届阮有编一个林园好地理，套传统的曲调。武定将庙埕文定伫大厅，传统文化面对社会环境的改变，也必须爱对咧调整甲变化，互大家有机会理解参与，进一步传承落去。记者顾昭勇高雄采访报道。
愈在地愈国际讲台语长时行，伫网络顶头呢有一个低影音平台合作学台语，创作者温玉桥甲台语比例数类创作了后变作是诗，佮配家己的声音，遂引起众人的关注。伊甲这个诗收集起来出版一本册，合作《日花闪逝》，无到1个月时间，已经卖3000多本啦。想要和你做伙，看春影，甲大家你做伙人啊色。最近你伫网络顶可能有看过这个台语的低哑音，声音真温柔，小解台语的方式也真特别。看热天的雨花，看东京的霜雪，就安尼行落，行落。创作者就是伊也未满30岁温玉桥，伊是一位心理师，求学背景和文学、台语拢无关系。台语是伊的母语，也知影讲台语伫历史上捌受过无公平的对待，所以决心家捡回来。伊就去现台语字典，伫字典内底看到台语的水有灵感，伊就家己写落来。我为一个叫做台字大书典的这个较早的书典来去拣一寡台语内底足水，毋过足罕有人知影的词，来家己写做，就是每一个词写一条诗安尼。因为想要家己发现呢，甲大家分享，就安尼温玉桥对2019年开始经营低雅音，经营到今已经第7档，已经有13万个买众。伊讲上困难的所在，就是爱思考安怎寄出台语的口啊，互听无台语的观众嘛愿意看伊的影片。台语社群足歹做的一件代志，就是出这个台语口啊嘛，就是咱叫出圈，就是你若是对台语文无兴趣的人，可能要接触。这个机会就会较少，我感觉应该就是爱尽量设定大家有兴趣的物件。譬如讲，我之前有分享就是巴拉，然后就是用这个 Michael 有一条歌叫 Beat It， 这个音音的效果就袂歹。零后浊音化的现象会让巴拉听起来像巴拉 ，Beat It 听起来像。现在温玉桥也家己伫咧网络顶创作的台语诗收做一本诗册，或者《日花闪逝》。全册有罗马拼音、华语和台文字，出版无到1个月时间，已经卖出3000多本，销量真好，互温玉桥料想袂到。伊感觉这对台文界来讲是一个好消息，代表不管是电影音或者是文字创作，拢会当伫咧无同的舞台，互大家看见台语的水。记者陈亚轩、林旭凯台北报道。教育部顶礼拜才发布新的电脑版台湾台语书籍法，手机版本也在今仔日上线咯。上界重要的功能就是有语音输入的功能，互对台语拼音无识也是袂晓写台语文的民众，用讲的就挺好写出正确的台文。台语团体表示讲，望真久总算等到啊，也希望未来会当有输入华语就翻译做台语文的功能。即马伫咧手机顶头已经会当互民众来讲台语，写出正确台语文的 app 咯，是教育部所开发的台湾台语书籍法。只要民众拍开这个键盘，然后对这粒甲刺落去，开始讲话了后，就会当互民众讲台语、写台文愈顺时。初期教育部才发布新的电脑版台湾台语书籍法，手机版本在14接续上线。上重要的功能就是有语音输入的功能，互对台语拼音无识，也是袂晓写台文的民众，用讲的就通写出正确的台文。教育部表示，在起盘嘛推出2种，一种是英文的排列方式，另外一种是用台语的声母和文母去排的。民众会当用讲的较紧啊，就是手机自动会当甲语音转成文字。即马地方腔的部分爱继续去增加伊的医疗库的迄内容啊，才我都加强伊的迄辨识的功能，这部分才过来继续拍拼。教育部表示 ，App 也通调整字的大小、自定思考，嘛，互一寡英国定无通显示的字，像爬山的爬、小翔的翔，拢通正常显示。针对这届手机版本的台语书籍法，有台语团体讲已经望真久，总算等到啊，嘛希望为着扩大使用族群，建议增加输入华语输出做台语文的功能。那总讲会使啦，因为咱即马就是语言的这流失足严重嘛，这变做是主要华语甲台语两边的思考拢有够大量，才有法度来处理嘛，看一下这立法的这个转换等等。教育部自2004年开始开发手机平板通用的台湾台语输入法 App， 民众即马伫 App Store 甲 Google Play 平台拢通下载来使用。民众嘛通对 App 内底写意见予教育部，教育部表示收集了后，未来会继续改善。记者卢尚如、郑俊佑台北报道。
咱来看国际新闻，讲到伊朗大规模反政府示威已经是第3礼拜了，对伊朗的新权统治造成严重的挑战。美国总统川普13日呼吁伊朗的民众要继续抗议占领政府机构，美国的援助特别到位啊。不过外界是认为讲，这伊朗的新权统治过去这50年来建立真严的监控体制，要互目前的伊朗政府帮盘，可能是不遐简单。美国总统川普13强调，若将和伊朗政府定下示威群众正确死亡数字，美国对做出适当的回应。We'll get some accurate numbers as to what's happening with regard to the killing. The killing looks like it's significant, but we don't know yet for certain. I'll know within 20 minutes. So, and we'll act accordingly. 川普接受哥伦比亚广播公司专访时强调，若伊朗伫10时开始用假刑处决民众，美国采取非常强硬行动，不过无具体说明。进前，川普伫密西根州的集会公开呼吁伊朗民众坚持落去，继续抗争。美国援助已经特别到啊。And by the way, to all Iranian patriots, keep protesting, take over your institutions if possible. And save the name of the killers and the abusers that are. And I've canceled all meetings with the Iranian officials until the senseless killing of protesters stops. And all I say to them is help is on its way. 伊朗因为通风问题爆发抗争，为去年11月18到即马，已经判决全国31个省份内底180万都市。总部伫美国人权行动者通讯社统计，已经造成超过2400人死亡，当中包含12个囡仔。伊朗政府为1月7日开始切断全国差不多9000万人的网络，不过有人透过马斯克的星链计划卫星接收器，将抗争释放尽可能对外传送。伊朗政府指控美国是要继续军事攻击借口，不过另外强调。加美方对回管道一直维持开放。رئیس جمهور آمریکا باز هست و هر وقت نیاز بشه از اون طریق پیام‌های لازم رد و بدل میشه علاوه بر کانال رسمی که میدونید کانال دفتر حفاظت منافع 虽然这摆抗争表面上对伊朗新权政府造成压力，不过专家认为要断定对伊朗政权会在短期内崩盘，还阁上过早，会触发伫后续抗争规模。伊朗情形改善是不是分裂？美国、以色列是不是军事介入？包含真国防的后生流亡海外巴勒维是不是组织强大反对势力？甲86岁最高领袖哈梅的军方状况这因素。BBC 指出，为1979年伊斯兰革命以来，伊朗政府的建立精密而且残酷镇压网络。15万起伊朗革命卫队就是镇压革命的反革性，也有数十万个效忠新权体制民兵组织。所以目前也无到伊朗新权政府会向崩盘的阶段。公视新闻景元庆报道。南韩总统李在明访问中国了后，13日到访问日本，和首相高市早苗针对经贸、安保和 AI 科技议题进行交流。学生时期捌伫咧乐团拍鼓的高市早苗，邀请李在明做伙拍鼓，演奏 K-pop 歌曲，展现两国间的积极强化外交。那高市早苗伫今年呢，也去访问南韩。日本首相高市早苗甲南韩总统李在明伫严肃的日韩领袖会谈了后，两位领袖斗阵拍鼓，互外界看了到地行一个也真欢喜。高市甲李在明双手演奏拍鼓 K-pop 热门的金曲。学生时期担任乐团歌手的高市甲李在明拍鼓合作时，展现两国领袖真罕咧看到轻松欢喜的表情。会后两人也交换鼓棒，展现双方的好交情。李在明也送几套南韩式竹树果予高市。高市的婚礼有日本籍环保的手表。李在明伫13飞到日本，伫高市的故乡奈良举行双边的会谈。两人对经贸、安保、AI 科技这交换意见，同时也讲到全球甲科学安全的议题。高市讲日韩关系甲日美韩三方的合作，对着科学稳定有帮助。同时确认日本甲韩国建立一个无限形式、随时会谈的管道，也就是来回不断的这种外交的关系。大統領との間では今後もシャトル外交を継続していくことで一致いたしました。这都结束访问中国之路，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举行会谈的李在明，重点放伫日韩甲中国关系的立场，呼吁强调中日韩三方深化合作的重要性。
저는 동북아 지역의 한중일 3국이 최대한 공통점을 찾아 함께 소통하며 협력해 나갈 필요가 있다는 점도 강조하였습니다. 20名访问日本第二天参访奈良县的世界遗产发扬区，经由制作家朝鲜半岛历史沿完真深的描写，代表日韩关系迈向新的阶段。高市预计伫今年找时间回访南韩。公视新闻张淑芬编译。咱做伙来看明仔载天气。基隆、台北、桃园、新竹对12度到24度。苗栗、台中、彰化、南投、云林对12度到26度。嘉义、台南、高雄、屏东对13度到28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4度到25度。平湖、金门、马祖对12度到21度。不过未来3天气象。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的暗新闻，我是嘉豪，明仔载暗时7点咱再相会。